背负我这一身的流光，不乱不慌，不悲不伤，竟然洪荒没有你的目光，只剩下空荡。经受我这一生的风霜，不争不抢，不失不忘，金木骄阳，没有你的阳光，空气只留下热浪。过来吧，万物皆无光，只有你的眼明亮，随心去远方，看看太阳，满目皆悲伤，只有你的美上扬，等你对影一万夜光，来世携风雨，去世带走了四季，你不在，再好的风景皆无力，开始汹涌来袭，后来绝尘而去，你不来，再美的天地都浪迹。皇后娘娘，您该用药了。你为何不看我？你和书相比，自然是书更好看了。阿婆，苍玄又欺负我。没大没小，叫哥哥。打架打不过我，个头还没我高，还想让我叫哥哥。要不这样，咱俩比比，谁先摘到树顶上的凤凰花，谁就为长。幼稚。哪里幼稚了，强者为长，弱者为幼，天经地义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肯定是怕输。比就比。兵不厌诈。哎，四叔，你怎么来了？爹，兵不厌诈，笨蛋！你爹在前线领兵打仗，怎么可能突然回来？我赢了，叫姐姐。生气了？苍玄哥哥，好哥哥，我逗你玩的，别生气了。这个送给你赔罪，这可是九尾狐的尾巴，很稀罕的。哥哥，好哥哥，好看吧？好看，原谅你这一次。这是你最心爱的配饰，还是你自己留着吧。我就知道，苍玄你最好了。嗯，哥哥，苍玄哥哥你最好了。
不争不抢，不是不忘。静穆骄阳，没有你的阳光，空气只留下热浪。万物皆无光，只有你的眼明亮。随心去远方，看看太阳。万物皆悲伤，只有你的眉梢。等你对影一弯夜光，来世携风雨，去世带走了四季。你不在，再好的风景皆无力。开始汹涌，来世后来绝尘而去。我是不是长得很丑？你不来，再美的天地。怎么了？都浪迹。哥哥，没事。哎，只要我永远是你妹妹，我们一辈子都不会分开了。好啊，你永远是我妹妹，我也永远都是你的哥哥，无论发生什么都一辈子在一起。那一言为定，一辈子在一起，我们两个永远不分离。一言为定。